大家好，我们是绝代双 Q， 我是大 Q 中叶，还有 Mini Q Henry， 还有美股跟阿嬷，我们又是这个阵容要来出国喽。我们现在已经在第2航厦桃园机场，已经 check in 完了，而且这次是要来一个长途的旅行。哇，我们这一次呢要飞到美国玩个21天再回来。对，我是第一次飞美国哎。告诉大家，其实我本身是美国人，我有美国护照，就是在美国出生而已啦，没什么了不起。没什么了不起，给大家秀一下，难得都拿出来就秀一下，蓝色的。好啦，我们今天也是要来记录一下 QQ 他第一次坐长途飞机会有什么样的状况。我们自己也很怕会很崩溃，但就当然崩溃。对。我还要调时差，然后我们这一次呢去美国是要玩超多地方，然后到时候一部影片跟大家解锁。对，记得锁定我们的影片，不知道会拍几支应该20支吧。要这样拍才回得来成本这样。对，然后要尽量拍。好，我们就要出发了。我们现在已经 check in 完，然后我们已经来免税店里面了。对，已经6点50的飞机，我们现在要去逛一下。6点50登机啊，7点多的飞机。对，好久没有来第2航厦吃美食街了，好像东西变少了哎。吃饱喝足，现在准备要来登机喽。我们这一次在 C5很近哦。我刚刚没发现上面都主机板哎，这是百科全书做成的墙壁吗？好酷哦，第一次看到。他可以买了一个这个耳机，因为想说飞机上耳压会很大，然后又有噪音，所以给他戴这个降噪一下。他也会看一些影片，我怕他那个其他耳机他戴着不舒服。对啊，这个包着比较舒服，然后声音比较安静啊。而且是 for 小朋友的啦。哎，罗凯是不是长高了？我有长高吗？Peter 也来了。哎，其实是我们来了，遇到你们了。对啊，你们好久啊。我们很悠闲啊，我们刚才还买了一个耳机。哦，喂，10大6小全到齐了。哎，你们坐我们前面啊？是吗？我们以前都担心会吵到别人，我现在担心你会吵到我们。我们这一次跟罗卡，然后冠杰是我们跟剧团好朋友。好可爱哦！准备登机喽。只是1个小时之后才可以下飞机。我们上飞机了，然后我们这次一样是那个豪华经济舱，然后位置真的蛮大的，我卡在前面，然后Peter在更前面。外面可以看到飞机耶。啊，对呀，可以坐靠窗的，因为我们发现靠窗比较舒服，然后屏幕蛮大的，小的座位也很大。我们这个是大飞机，它的排数是242，很宽的飞机，所以坐起来蛮舒服的。然后希望等一下耳压的那个声音不要那么大就好。有过夜拍哎，好可爱哦，就是盥洗用具吧。拍给大家看有什么？应该就是牙刷之类的那种。这个袋子蛮有质感。对啊。在送我们第一次长途有才有这种待遇。是梳子。哦，很像住饭店会配的那种。对，耳塞应该是护唇膏，对，护唇膏。因为在飞机上会很干燥。好贴心哦。对啊，好贴心。牙膏、身体乳，对。哦。牙刷。哇，好可爱哦。然后还有这个袜子，那副袜子好可爱。还有眼罩。哎，好赞哦。哎，对。我看到我们表哥在当那个送行李的。对。有一个小红棒棒，那个就是我表哥，这是航勤，他现在在帮忙飞机指挥。然后他也有附一瓶泰山的水，还有附一个拖鞋。我刚才发现，然后耳机也有附，包覆性比较好的耳机。今天坐777-300R。台湾时间晚上7点22，等一下到了之后啊，我们就会回到过去了，其实蛮酷的，就是因为有时差嘛，所以我们会回到今天的下午3点4点左右吧，应该是这样吧。很秀哦，赞哦！希望可以维持至少10个小时就好。我准备很多，有8个小时应该在睡了，因为晚上嘛。我帮他准备超多点心的。可以撑到台湾时间晚上12点了，我们就可以比较放松一点，他可以睡觉这样。可以，他现在还不错，继续保持很chill。而且还有带玩具，等下晚点累了可以玩玩具。对，只是可能坐在位置上会有点坐不住这样。哦，QQ哄睡了，好厉害哦。他就自己玩一玩就想睡。哎，好神奇哦！刚好他的儿童餐来的，结果他没吃到，希望可以一路睡至少2个小时也好。赞哦！这样你可以比较悠闲一点。我要把《捍卫战士》看完。我上次去日本的时候看一半，然后这次再把另外一半看完。每次坐飞机都有看《捍卫战士》这样。看一下 QQ 的儿童餐有什么：肉酱意大利面、饮料、
然后水果跟蛋糕，跟我们之前上次吃的一模一样，只是好像主餐不一样，配餐都一样。我的餐也来了，然后我这次这个不一样这是有冷盘的感觉，还不错哦，感觉蛮好吃的哦。我的是笔管面，然后配鸡肉，然后蔬菜这样子，好，还不错还不错。我的水果是用玻璃装的哦。你的是什么？跟我不一样。3杯 Q 弹培根饭。兴业的哦。现在它还有一个最新的，一个套餐要加700、800的，然后它联名的有一个餐厅的鱼的，对，一个餐厅，然后它的主食是鱼，但我忘记是什么。3杯猪，酷哦。真的很好吃，它肥肉也很美。他说肥肉很多，我的也好好吃哦。然后它杯子我觉得很特别就是应该是玻璃的，甜点来的，Häagen-Dazs的冰淇淋，超赞的。Q1是巧克力，所以我有2个，它只有1种口味啦。继续睡了。现在时间，台湾时间的10点21，就是我们上飞机的4个多小时。4个小时。不知不觉过了4个小时，我们已经1/3了，加油！现在时间，台湾时间凌晨4点醒来了。大概睡了4个小时。差不多5个小时左右。4点，为什么我还没累呢？因为我在打电动，顺便调个时差。好的。现在时间，台湾的早上7点半，是美国的下午3点。QQ 也刚醒来，然后又睡了一下，又醒来。好久没看到美国的大地了。好了，准备要下飞机了。我觉得是一次蛮好的体验。然后我虽然没有睡得很好，但是我故意撑这么晚。我想说这样之后几天比较好调。只是应该算有一点崩溃，有一点没崩溃的边缘。只是因为他一直在我身上跳来跳去，但是其他都还好，他其实蛮乖的。下飞机的美国人，没有人在戴口罩，真的有一种美国味，好久没有回来的味道。我要去拿行李，拜拜。我有蓝色的，我出来了，好快哦！入境美国的本国人很少。终于用到这个特权了，他们还要再一下。因为我们要去奥兰多，所以我们要转机。对，所以我们就到了另外一个terminal，然后我们这边就自助要印这个登机证，然后要自助托运行李这样，然后就输入自己的资料。对，自己自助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是通常第1件行李是免费，然后我们的第2件就是40块美元这样子，那我们就等于1人1件，然后多2件，所以总共6件80块美元这样。还好我有带我姐来，因为我姐英文很好，她来美国生活，在美国上班，所以她可以帮我们。对。我们要去自助托运行李了，我们都贴好了。我们现在在 In-N-Out， 第一次吃。对，我之前来美国有吃。中原每次都跟我中原真的来之前，他都跟我说，他觉得你吃一次就不会再想来吃。可是我一直不相信，因为我真的听很多人都说这个很好吃。然后我现在吃它薯条，真的觉得还不错。虽然没有麦当劳好吃，但是我觉得还是算好吃的。你这个要怎么拿？直接拿，没有在那个了，有叉子啦。你看我真的直接拿，我就拿在这个 cheese 上面。我觉得好吃啊，跟松子吉士牛肉堡很像，好吃。这是来美国第一餐。对，还是太饿，还是很好吃。那我觉得还不错哎。然后特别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姑姑，这是我表哥。没有。到处介绍一下 Frank， 好久不见的 Frank， 还有好久不见的姑姑。这个副1年的帽子，很好笑。这应该是小朋友要戴的吧？大人戴好像有点幼稚。好了，我们登机了。很少人1天2架飞机了吧？对啊，好狼狈。就转机这样。虽然我们真的到 LA 是直飞，只是我们还是要到奥兰多，所以还是要再转机。对，还要再飞5个小时，所以我们今天总共飞了16个小时吧，总共。加这趟。
回去20秒，逆风。给大家看一下飞机的样式，蛮大的啦，33的配置，然后没有萤幕，桌子，还蛮酷的。很新这台飞机。对。啊，我们转机是坐那个美国航空。AA， 我有点那种累到，就是眼睛肿肿的，整个眼睛都红，这边超红，那个还好啦，只是眼睛比较干而已，可能坐飞机眼睛比较干。好，准备休息了。我们到奥兰多了。哎，如果大家，你刚刚在我的镜头里面好小，知道吗？就有这种轻巧感。对。访问一下，坐起来有长荣那么舒服吗？你说这一台吗？这一趟其实比较小一点啊，而且什么设备都没有啊。可是那种五脏俱全的感觉，就正常，没有娱乐系统，正常的飞机这样。充电有充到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但位置的话，我觉得其实跟新宇的差不多啊，就一样 A321。321的，对，配置差不多。可是我觉得稍微的好像再挤一点点。我也觉得。哇，一整天坐飞机的行程，累吗？有点累，可是到了又觉得好像还好。就觉得对，就是可以尽情的玩的感觉。对啊。然后这边的时间跟台北有差13个小时，要加1个小时再反过来。好了，我们要去那个迪士尼的饭店了。对，我觉得长途飞机就是要准备一些宝宝零食啊，这样子。我觉得耳机起到蛮大作用。对，耳机也不错，就是可以让他在上面比较就看一下东西，比较不会吵到其他人。对啊，好啦，那我们这集就到这边喽。好 ，OK。我们之后还有很多影片，记得准时收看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。那喜欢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留言、开铃铛。下次见，拜拜，下次见喽。你要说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留言。留言，拜拜。